我也没有误诊，那就这个在费玉清面前模仿的男子，他叫康康，他很厉害啊，我跟他讲到没时间呢，那我就来模仿了，嗯，来唱一条鸡喉好啦，好不？鸡喉 ，OK， 鸡喉啊，鸡喉的那个主唱是江蕙，我袂啊，我来。郑敬依了哈，郑敬依唱歌，没戏没戏，看刀币啊！哎，拢爱挂有色的眼镜，因为这的哥嘛。啊，西装拢穿足大领。啊，唱歌吼、哦，那个声音哦，跟他的身体状况一样，要出来又不出来。又不出来，又想出来了。郑敬依，我记得那晚，只有一个人也好。好，知道。这多人，我会飞，这点雨量，听你讲较早的时阵，你我个林峰，林峰啊，吃喝吃玩无计较，满天混的。李炳辉，哦，降点降点，你眼睛，你眼睛，好变好变，你眼睛，够点了够点了，你眼睛，快，哈哈哈哈哈哈，你眼睛。你的手我会给你盘条条，唱歌我可能会扛底，扛为你一条。你用来哈，傻笑，傻笑，你应该当作傻笑，好不好？这样傻笑，哇，红龙红。你是要唱歌？胡龙龙，那侬定定咧叫客人吃呢？阮从青春嫁伫恁兜，阮当少年就对你对到老。刘德华，哎。你唱了啦，模仿完了，啊，长得像，何须模仿？只是笑你模仿，没有叫你超越。我不笑，唱了对啊，已经睡醒。已经岁数啊，我已经花透头。Thank you。有小人比你较重要，齐齐。阮的理想很到恁兜，耶耶耶，站在你身边，擦肩而过。我要上班，我要加班，你要是小班，我女儿走。
高上音的李宗盛，李宗盛啊，因为我会不忍心，因为你够厉害嘛，因为我会不忍心，我也不甘嘛，看你为我目屎流，因为我会不忍心，看你为我眼泪流。